再来看一下这一盆蟹藻了，哇，大家看，自从给它掰了叶片之后，这是长出了多少叶片，新叶片来，大家看到没，密密麻麻的全都是，我都感觉要再给它们掰一次，因为这样的话实在是太密了，之前掰下来的叶片扦插的，大家看到没，也长了很多新叶子出来咯。咦，但是我发现这个盆土好像比较干了，大家看这个盆土都是这种发白的，比较干了，所以现在要给它浇点水。这个蟹藻兰在夏天浇水的话，如果是像我的这一种处于这种生长旺盛期疯狂的长新叶的时候，这个浇水一定要及时，如果浇水不及时的话就会限制它生长。但是这个蟹藻兰它在夏天还有一种情况，就是在夏天这种高温，它可能是处于一种这种休眠或者是半休眠的状态，可以明显看得到它的这个叶片是这种暗淡无光泽，而且这个叶片看起来是那种发乱发皱的。那这一种情况的话，我们就要尽量的控水，少给它浇水，因为这个时候它对水的需求量是比较小的，而且它本身的储水能力还是不错的，因为它的这个叶片是这么肥厚嘛。不要以为这种看起来皱皱的就拼命的给它浇水，如果这种高温高湿你又拼命给它浇水的话，这个它是很容易烂根的，等到它的这个状态恢复一点了，你再正常给它浇水，它一样很快就能长出这种绿油油的这个叶片来给你看。好啦，今天的花园生活就到这里啦，我们明天继续。